边读边想课文主要讲了什么，请一位同学来读读。黎明，凝神，舒畅，瞬间，猎人，父亲，童年，雾蒙蒙，轻声，生怕，惊动，气息，抖动，露水，呼吸，时刻，翅膀，沉重。这位同学读得准确。文章主要讲了什么呢？我们听听这位同学说的。文章主要讲了童年时，一个春天的黎明，父亲带着我从雾蒙蒙的树林边走过，轻声告诉我许多关于鸟的事情。这位同学说得准确完整，借助词语回忆文章内容，这个方法很好。这是一位怎样的父亲？这也是我们上节课的质疑。这节课我们带着这个问题继续学习，请一位同学来读自学提示。自学提示：一、默读课文，思考这是一位怎样的父亲；二、画出描写父亲的相关语句，读一读，想想自己有什么感受。请同学们按照自学提示的要求开始学习吧。这是一位怎样的父亲？你找到了哪些描写父亲的语言呢？我们一起来交流分享吧。先来听听这位同学说的。我找到了这句话：父亲突然站定，朝幽深的雾蒙蒙的树林上上下下的望了又望，用鼻子闻了又闻。我抓住了上上下下、望了又望、闻了又闻这三个词，想象到父亲一直在不停地看，不停地闻，体会到父亲观察的非常仔细和全面。我感受到这是一位细心观察的父亲。这位同学抓住了父亲看鸟时的动作，感受了父亲的认真。这句话中还有一处关于父亲的动作描写，你发现了吗？听听这位同学说的。我抓住了这句话中“突然镇定”这个词。我想在生活中，如果我突然站定，一定是有什么发现，所以父亲突然站定，一定是发现了鸟。可见父亲特别敏锐，能捕捉鸟的一举一动。我感受到这是一位很细致、很善于发现的父亲。这位同学也抓住了父亲的动作描写，结合生活感受了父亲。上节课我们还感受了树林的环境，你能想象父亲在这样的环境下看鸟是怎样的情景吗？听听这位同学说的。结合树林幽深的雾蒙蒙的环境，我想象到父亲发现一点动静就仔细观察分辨的场景，还想象到父亲闻到一点鸟味就仔细判断的样子。在这样难以分辨的环境下，他还找到鸟的踪迹，可见他十分熟悉鸟，很善于观察。是啊，这真是一位很善于观察的父亲。请你把这样的阅读感受批注在语文书上吧，带着感受再读读这句话。父亲还会细心地发现什么呢？你还找到了哪些描写父亲的语句？继续听听这两位学习小伙伴的分享吧。我和学习小伙伴找到了这些语句：林子里有不少鸟，父亲喃喃着，并没有看见一只鸟飞，并没有听到一声鸟叫。看那里，没有风，叶子为什么在动？我仔细找，没有找到动着的那几片叶子。还有鸟味，父亲轻声说，他生怕惊动鸟。我只闻到浓浓的苦苦的草木气息，没有闻到什么鸟的气味儿。我抓住了父亲说的有不少鸟，叶子为什么在动，还有鸟味。这些文字知道父亲看出叶子里藏着很多鸟，还闻出了鸟的味道，真不可思议啊！我感受到父亲对鸟和树林十分了解。这位同学抓住了父亲的语言，更深一步地了解了父亲。在这些文字中，不仅写了父亲，也写了作者。对比父子二人的不同，你又发现什么了？
我们听听这位同学说的。我抓住了描写作者的句子，从没有看见、没有听到、没有找到、没有闻到这4个没有里面知道了父亲已经告诉他叶子里有鸟，他却仔细找也找不到。父亲告诉他有鸟味儿，他却仔细闻也闻不出。父子2人对比十分鲜明，可见这些细节非常不容易被发现，是常人观察不到的，更突出了父亲对鸟的习性十分了解。这位同学善于在读中对比，还体会了这样写的好处，更深入地了解了父亲对鸟的习性十分了解。请同学们把这样的阅读感受也批注在书上吧。还有一位同学想来给他补充，我们一起来听一听。我还从喃喃着、轻声说、生怕这3个词里看出了父亲说话时小心翼翼的，害怕吓跑小鸟。我感受到父亲不仅了解鸟，也很爱鸟。这位同学还读出了词语背后的情感，正是因为喜爱才了解。父亲还了解哪些鸟的习性呢？我们继续听听其他同学找到的语句。我关注了这些内容，有树林里过夜的鸟总是一群，羽毛捂得热腾腾的。黎明时，所有的鸟都抖动着羽毛，要抖进露水和湿气。每一个张开的喙都舒畅地呼吸着，深深地呼吸着。鸟要准备歌唱了。我从羽毛捂得热腾腾的，抖进露水和湿气，舒畅地呼吸着，深深地呼吸着，准备歌唱了。这些文字中看出，父亲知道黎明时小鸟正在做什么，也知道小鸟准备做什么，还知道它们呼吸时的感觉很舒畅，写得那么具体优美，可见他对鸟的习性了如指掌。太熟悉了，是真正爱鸟的人。这位同学也抓住了父亲的语言描写，再一次感受到父亲对鸟的习性十分了解。为什么都是父亲说的话要分开写呢？合成一段写好吗？同学们对比着读读，你发现了什么？听听这位同学说的。我发现分开写读起来会慢一些，每读完一句话，脑海里会浮出一幅很美的画面，让我想象到小鸟在大自然中开心生活的画面。是啊，分开写更引人遐想，更富有画面感。同学们再来读读这些优美的语句，在读的过程中，你还有什么不懂的地方吗？听听这位同学说的。老师，我有个问题，这几个自然段都是父亲说的话，为什么每段只有前引号，没有后引号呢？这个问题提得特别好。如果连续好几个自然段都引用同一个人说的话，那么每个自然段的开头用一个前引号，最后一个自然段的结尾用一个后引号，其他自然段就不用后引号了。文章的第13、第14、第15自然段就属于这种特殊情况。你们看，此时的父亲、树林和鸟都最快活，三者仿佛融为了一体。你能想象这是一幅怎样的画面吗？听听这位同学说的。我不仅想到了小鸟放声歌唱的样子，也想到了父亲轻松愉快的样子。记得我有一次在树林里游玩，我听到了很多小鸟快乐的歌唱，声音特别清脆，很好听。我不由得停在那里听了很久，还和爸爸讨论了鸟的知识。我觉得这是一幅特别美好的画面。是啊，这是一幅人与自然和谐相处的美好画面。这真是一位热爱自然的父亲。现在你们知道这是一位怎样的父亲了吗？下面这些对父亲的判断，
你们同意吗？自己读读句子，说说理由吧。我们来听听这位同学说的。从前面描写父亲的语句中，我判断父亲一生最喜欢树林和鸟。父亲对鸟的习性十分了解，父亲很善于观察，父亲热爱自然，这几点是正确的。但是父亲曾经是个猎人，这个判断我认为不正确。文章开头写父亲一生最喜欢树林和歌唱的鸟，结尾也说我真高兴父亲不是猎人，而且在文中我处处感受到父亲对鸟的爱，所以我判断父亲曾经不是猎人。这位同学的判断很正确。可是为什么我真高兴父亲不是猎人呢？听听这位同学的想法吧。我从鸟最快活的时刻飞离树枝的那一瞬间，容易被猎人打中。这句话看出父亲知道鸟的弱点，能轻而易举找到鸟，说明他不仅善于观察，还熟悉鸟的快活以及鸟的弱点，完全具备一名优秀猎人的条件。如果父亲曾经是猎人，就会轻而易举伤害很多鸟，它们会面临灭绝的危险。所以我真高兴父亲不是猎人，因为作者也喜爱鸟，希望鸟受到保护。是啊，我真高兴父亲不是猎人。在我眼中，父亲是什么样呢？继续听听这位同学说的。我茫茫然地望着凝神静气的像树一般兀立的父亲。这句话中的茫茫然、凝神静气这两个词，感受到作者对父亲无比敬佩和崇拜。在作者心中，父亲像树一样高大。这位同学抓住了作者和父亲不同的神态进行对比，更深刻地感受到父亲高大的形象。像这样和凝神静气意思相关的词语，你还知道哪些呢？听听这位同学说的。我还知道全神贯注、目不转睛、屏气凝神、目不斜视，它们都和凝神静气的意思有关，也能帮助我们很好地理解词语。同学们也把这些词语积累下来吧。你们看，这篇课文描写人物的语言都很生动，同学们可以分门别类地积累下来。作者正是通过对父亲神态、动作、心理、语言的描写，刻画了一位知鸟爱鸟、热爱自然的父亲。这就是作者牛汉，原名史承汉，著名诗人，代表作有《悼念一棵枫树》《华南虎》等。在作者心中，父亲像树一样高大。父亲对自然的爱也深深地影响着牛汉，让他从小也感受人与自然和谐相处的美好。长大以后，他成为一名诗人，用诗一样的语言写了这篇文章。同学们，在你的生活中一定和爸爸有很多美好的回忆。你能说一说爸爸陪你做了什么？你感受到什么吗？我们听听这位同学说的。一个春天的清晨，父亲带着我去爬山。我看到雾蒙蒙的树林，听到清脆的鸟叫声，闻到清新的草木气息。我体会到爬山的乐趣。多么珍贵的回忆！希望同学们从小也亲近自然，热爱自然，保护自然，感受大自然赐予人类珍贵的礼物。今天的作业是：一，在生活中可以继续了解鸟类的生活习性和知识；二，有兴趣的学生可以合作编排一份爱鸟小报，宣传鸟类知识。同学们，今天的课就上。